呀哈！嘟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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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嘟没有行动哪有成功啊，大不了咱重新来过，别说你很痛，别说你很烦恼，我的朋友，别再啰嗦干就得了，再也不负爱你的人，一旦记录起你的秀才，没人陪你混，世界需要勇猛的人。你每回看那鬼真是都看着了好吗？
像蓝蓝天空上的白云飘飘，像美丽花儿在乱跳，远远的吹来那首动人的歌谣，那纯净陶醉让人自然美好。我大大心声把儿向你奔跑，哪怕随你到天涯海角，我望那太阳点亮思念的火苗，我要和你飞翔彩虹上舞蹈，燃烧you
连着唱了几首歌了，三首还是四首啊？我是不是得休息一小下了？对，我是不是该伸伸站位了？嗯，有点那个啥，不行了，以前的话站着唱两个小时就可以，就基本上都不会，现在站着唱四首歌就完了。亲爱的，你说不甩礼物不，嗯，是哦。嗨，哎，又见面了。嗨，每天晚上都能见到菲儿姐，每天一见，大宝听听姐。嗯，哎呦，是的呢。那我们怎么玩呢？都喜欢听姐姐的吧，要不。我先来，还是我先来？我唱歌。好，对，那正好我找一下，这胳膊腿都老了，岁数大了，现在，好，那你先来，我找首歌换口气儿。好，那我先唱，然后先唱一段，然后抛砖引玉了。姐姐唱歌那么好听，我唱歌不好听，大家见谅。小奈先唱了，我唱短一点。说有什么不能说，怕什么，相信我不会哭，我不会难过，错谁的错谁能说得清楚，还不如算我的错。做有什么不敢做，怕什么，相信我不在乎，就算你走了，落就算我的心总是流落，落下负一层笔错，我也不会难过。你不要羞的我，有什么熬不过，大不了承受的，虽然是个声音有点颤抖，也比你好得多，我还是很快乐，我才不会难过。别再笑看我，有伤伤，我喝的比谁多，走路有点。要不是润思雨，早就端午节了。艾草和艾蒿是不是一个玩意？就是可香了那个味儿。送我的兄弟，一样的呀啊。哎呀，刚才激战榜的兄弟我还没感谢，我感觉我又卡了呢。都在酒里头，玉峰哥呢？这儿呢。你是眼泪，我好几个贡献榜好像没有感谢，刚才那就没感谢吧。谢谢我们的夏洛。还有贝宇哥，也谢谢我们的乒乓腿，还有范范，谢我们的龙丸，还有风铃哥，谢谢我们的小黑哥，还有我们的人道哥，谢谢听导师傅，谢谢我们的青云大哥，青云大哥就是每当我慢动的时候，唰唰唰他就回来了，谢谢大哥，感谢大哥，也谢谢没有上榜的兄弟们啊，欢迎后进来的兄弟们，刚刚回家的兄弟们没有做粘肉的，把粘肉做一做，也谢谢我们的勇哥送来的天使么么哒，谢谢我，欢迎我平安师傅哥回家。也谢谢我们的风拉哥，还有夏沫、张少，还有神话哥，谢谢我们的苗苗，还有小红鱼，谢谢我们的游客哥，还有我们的锅碗瓢盆哥，谢谢我们的数字哥送来的爱心法姑，还有我们金泉道，谢谢千亿大哥送来的法杖，还有神话哥、凤哥、华哥、学哥，还有鱼人缭绕哥，来谢谢我方野哥。我不会唱不舍，我可以放一个。刀子辈的又来一个，刀子辈的都不简单呢。都是眼泪，认识你我已经足够。老大，25号我放假得加播呀，那誓死得加播。我就是累，我也累在25号呢。舍命
陪你们，我也得陪你们过节。味的都比较厉害，谢我们的垃圾 PR 哥，能从百元榜的给你给整个百元榜啥的，兄弟们，谢我们的垃圾 PR 哥。要 Come on baby go， 控制不住我还想唱歌，唱歌主播才主播就这样，嘴跟不上趟就得唱歌来。是在唱歌，温暖了寂寞。白云悠悠，蓝天依旧，泪水在漂泊。在那一片苍茫中，一个人来生活。看见远方天国，那璀璨的烟火。要此时此刻一定要把摘照集过一过。我问一下你们看我这个图是全的吗？我给你截一下我的图是啥样的啊。哦，我给你看我这个图是啥样的啊。
没了，我这个就小一圈儿，已经完成13个了。差16个。欢迎我邓老师。没口误，别哭别哭别哭，我们还会有机会的。全是空的，就想知道。哎呀，师傅去哪儿偷着一个？我看，我猜你在哪儿看的？我就想知道了。穿个忙呢，怎么？就把这手就撒了嘛，中了一对儿。我重来啊，刚才有点激动了。就把这首歌送给失意的你，是喜是悲，尘缘注定不折磨自己。就把这首歌送给迷茫的你，无畏沧桑，无内过往，告别昨夜的愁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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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吧吧吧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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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哦呀呀呀。正常的话就是9点到10点左右开，但是不一定师傅，有的时候师傅他们开楼呢，就随意，反正每次开都是9点10点。就把这首歌送给心爱的人，我的爱情一揉就碎，一点到为止。就把这首知所措才是人生，学会了成长。
对，大哥是那个啥，大哥是那个折甲大哥，加啥啊？好了，哥，你要是那个 U 盘的话，你就给我留个地址就行，咱不能那个乱加你大哥的微信啊。欢迎师傅，欢迎师傅。欢迎师傅。妈呀，欢迎大师傅，大师傅这是到家了。啊，木风哥问的可以加啊，可以加大哥。那胖胖，你把那个木风大哥拉到那个子频道，拉到子频道，你可以把地址给我，我给你邮寄飞的 U 盘啥的都可以，或者是到时候开龙我可以跟你说一声的，嗯，可以要个地址啥的，嗯，可以要个地址或加微信都行，哥，看哥方便哪个给哪个就行。名字叫灰鹰三太子，谢谢沐风大哥，谢谢大哥，感谢大哥送来的红灰票，谢谢大哥。谢谢大哥送来的压四啊，这是大哥自己的，嗯，好，我是那个啥，咱这那毕竟那个啥啊，那我得说一下，胖胖你把大哥拉到子频道，快去吧，嗯，谢谢大哥。木风大哥想听啥歌，一会儿上来你再给你飞说啊。欢迎闪电哥，我们的斋照例已经过完了，但是那个可以过斋任务啊。集结了，没有了。八点半，欢迎笑笑大哥。八点半，九点半，就这个。嗯，有一种思念叫永远。谁想听这首歌呀？谁要听的？哪个大哥要听的这首歌吗？这首歌太悲伤了。哪个大哥要听吗？我先把这个歌唱一唱，送给师傅，歌名叫《情火》，也祝师傅。师傅中了四个箭，好像，我看一下还中两个呢。我的眼中有泪光闪烁，我的心中有无限寂寞，天涯海角无尽的漂泊，只为和你擦肩而过。想起昨日甜蜜的承诺，看着今天悲伤的结果，爱的世界没有什么对错，原来我们都是过客。
来了吗？来了吗？大哥在哪儿呢？晚上好呀，兄弟们咋还跟我这么客气呢？这是最基本的师傅，这是回家就必须得欢迎的。嗯，这是打声招呼吗？回家了。只是兄弟太多，哗一刷屏就感觉哎呀这其实啊，他们就是每个人说一两句的话，那公屏上就不行了，就已经控制不住了。主要你说兄弟们晚上好，那兄弟们指定跟说师傅好啊。好嘞，我加一下沐风大哥啊。嗯，我加了，完了你同意一下就好了。嗯，哎，好嘞哥，加上了。那我来个这个，哇，太好了！唱这个属实现在也有点累，有点费劲。谢，感谢沐风大哥，谢谢师傅送来的飞机，谢，感谢兄弟们。太好听了姐，太好听了，感谢啊，谢谢多好感，谢谢宝宝，谢谢玉，谢不在，谢谢大家。因为你一唱歌的时候就有那种带动力，我就特别喜欢你一唱这样的歌，我就喜欢唱我这样的歌。你唱歌主要是太好听了。哎呀，谢，我真的是感谢姐的夸奖，谢姐真的啊，太感谢了。因为有那个劲儿，有那个劲儿，确实好听。嗯、哎呀，谢谢，唱歌有那个劲儿。嗯，感谢大家伙儿，谢大家伙儿，谢谢啊。这什么歌？感谢姐你唱的歌，什么歌？你的眼角流着我的泪。你的眼角流着我的泪啊！我们家有人问，你的眼角流着我的泪，完、啊、咱俩歌差不多啊。我是我在年龄到底算什么？你是你的眼角流着我的泪，差不多都是很高的歌，这咱俩歌都很高，都差不多那个系列的。啊那个系列差不多，但是姐，我说实话，真的，我跟这么多女主播这个互动啊，这连麦啊，我听你唱歌，真的，姐真的，嘎嘎专业，真的，嘎嘎，你得老会唱歌了，我感觉你唱这歌感觉轻松都不累了，我感觉真的，嘎嘎专业，就是假装不累。好的，拜拜姐，拜拜姐，越来越好，拜拜姐，拜拜，好了好了，拜拜姐，哎。欢迎青云大哥，我和你，就我比较喜欢唱这样的歌，比较有劲儿吧，就是能把自己那种感觉抒发出来，就别的歌吧，就是哼哼唧唧的那种，嗯，哎，别哪壶不提提哪壶，什么学校毕业的，你别吵着，我师傅又该说我了，好家伙。让一个小丫头骗子给忽悠了，一提起这事儿，我师傅就说我好家伙，被一个小丫头骗子给忽悠了，完了，上了贼船了。对，还有为什么？哎，对了，那个沐风大哥，你记得把地址给我一下，就不用你自己家的，就是你能收到的，或者超市里什么的，你不方便给的话，你就把你就是能收到 U 盘的，或者是朋友的地址给我也可以。完了，地址、姓名、电话留给我，到时候我这边就给你邮寄 U 盘，里边呢就有我的歌什么的。完了，那个每一段时间呢，到时候岁月歌都整理一下，就是有歌呢就加进去，有歌呢就加进去，逗一逗，唱，我好唱个歌，嗯。好的，谢谢姐。哎呀，你别叫我姐，我都不好意思了。谢谢大哥，嗯，都想在平庸的生活拥抱你比较扎心，是吗？那我来一小段。那这个歌吧，就影响心情啥的，我唱完了之后我就不能再唱了。这今天比较性情，那我就唱一个。为什么有一年没唱了吧？那能没有，你就叫我小丫头就行，丫头也可以，别叫姐，你这都不好意思呢。因为我唱这个歌跟别的不太，真别人真不太一样，我忘了啥调了，是五吧？剩几个我忘了呢。四个，嗯，的脾气，忘了，我剩几个调了。
张爱不准了，这调调。好，就这儿吧。我想在拼命的生活，只拥有你。世界上有很多的东西，你是不带来，死不带去。只有自己和自己的脾气。你曾拥有最美的爱情，你听过最美的旋律，触摸过一个孤独的恐惧，也看到过最美的风景。为什么？
是看不破，幸福总是嬉皮笑脸的躲着我。为什么？究竟是为什么？你丢弃的玫瑰还坚强地活着，为什么爱你的人啊得不到你的心？这个结果还要奋力扑火，再唱的话这嗓子今天有点嘚瑟了，有点嘚瑟哑了。哎，太狠了，刚刚他们说我们家兄弟说的，我就是在他直播间睡着的。哎，应该我们家好多人都去看你了。欢迎欢迎。哎，我刚刚排到荣耀王者的时候，然后我这边人说你放弃吧，等到下一局攒到最后一局，然后排到你时候他们说完了。完蛋了。嗯，哎呀，这个还好吧，有的时候我也会乱斗，有的时候会好友斗。嗯，今天晚上唱的不少，休息一下聊会天呢。嗯呢，嗯，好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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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那你到了那个仙帝电子了，来先给你写碰碰歌。好，来首二奶奶。我的二奶奶呀。哎呦我的妈，想不到那么假。惊呼吧
人间，一世不翻身。家和孙便是个要当心，我说真的唱了都忘记了，谢谢啊，感谢师傅，师傅记得和卡片，卡片合够了可以换那个免费的票，谢谢我们的情商，谢谢我们的老顽童，谢谢青衣大哥，谢谢杨哥，记得合成，还有十多分钟，你们家最多合成多少个，这个可以抢多少个红钻分的，谢谢我们的一叶扁舟哥。嗯，我不知道你说的是什么，抢红钻就卡片呀，集卡，集卡分红钻，抢红钻那个吗？嗯。嗯，他们懒得弄过，我也不知道。嗯，没跟我说过。那你就合成一个就行，亲一个，你就合成一个就行，那一点合成就行了，都可以坐等红钻的那个，白得的，咱凭啥不要啊？对不对？那个是不是？嗯，那个是需要怎么刷才能抢红钻？188呀，只是写的是188呀，和那个十个的都可以。我怎么听我们家场控说，场控说刷十个公会票。就能得到啊，他有两个，你这个地方你得看这个集卡这个地方嘛，有的单笔送188的，有的这个单笔送十张的，完了记得这个他会掉落这几个字，合成之后你点合成就行了。 嗯，这边合成啊，你集好了这个字就亮了，他就点合成了。你们家人这个地方你可以换免费票，这个地方。 嗯，可以，有时候他们应该能抢到不少吧，昨天好像分了好几百呢，一个人呀，那人民币哦。嗯，可不吗？挺多的，没事，有的要参加一下这些活动，有的几块，我一般都没怎么看过。嗯，这免费给的，他也不要钱，只要你刷礼物，他就免费给。就还有十分钟了，嗯，还有十分钟了，就开始瓜分了。就是你合成了就坐等了就可以，不用去抢。以前就是干什么玩意不都得去抢吗？你合成完了之后你得抢，完了你得能赶上趟，要不然你抢的晚了它就没有了。这个就是你只要合成了你就等着就行，它就瓜分，多少人都可以瓜分的。嗯，知道了。好了，时间也要到了，拜拜小七啊。拜拜芬儿姐。 嗯，拜拜。有没有喝完呀，大家有喝完的吗？亲一哥就这个下方有一个那个啥吗，你是手机上的电脑上的，亲一哥我给你演示一下，非常乐意哦。跨过山和大海，一片苍茫，回家的路很长。看，呀，啥玩意？看，有点亮哈。有点黑了，嗯，我再调亮一点。这架势必须要有。打开手机，顶开我的直播间。完了之后呢，下方有一个什么呢？工会集结，看到了吗？一个工会集结，一个小框框，是不是？我这是华为手机，嗯，必须华为手机。杠杠网速杠杠快，而且看直播还不热。有一个赛况，有一个集卡，点集卡，我给你演示一下。亲一哥，你包裹里是不是有免费的？看，刷188，咻，它会掉落一张卡，看，我就有了一个肚子，看到了吗？看到了吗？年度盛典就了一个肚子，哎呀，直接我再来两个吧。大方，你是不是讲解，这样讲解能明白啊？还差一个字，你等会儿的。哎，我这有点
坑啊，他就给我少一个字儿，你说这有点坑啊，他故意的官方。他给我那么多就不给我最后一个字儿，他有点坑啊。好，出来了。看到了吗？年度盛典四个字。完了，这个地方可以点合成啊，合成成功，奖池将于今天晚上，十一点开，敬请留意，确定。嗯，还差一个哈。集齐一套了吧？行，我跟你说，别整这个了，咱整点十个的。十个你可以来点，十个来点，看下方的工会集结站，这不就组完了吗？对不对？组完了之后哈，下边有一个合成，看到了吗？这个字就亮了。哎，合成成功会写着，完了，奖池将于今天晚上的十一点开奖，敬请留意。中奖了你就可以看到了。完了，这边有个兑换，可以随机选卡，年度，完了再选卡，再一个年度，完了兑换出一个什么呢？还出了一个点字。嗯，没兑换明白我，这玩意儿怎么弄的呀？这是。一个年字可以合成工会票吗？啊，合成成功，合成成功，我看看啊，在哪个地方呢？在道具，礼物，免费的会在这个地方，它是蓝色的，有12张送出来，这个是免费的哈，还有2张送出来，哎，送出来，这免费的，免费的送出来之后呢，还有真爱任务送出来。麻烦的太多了，把摘肉记得送。哎呀，我送出啥去了？我刚才不是那啥呀？送出来就好了，完了就完了。对，基本上就完事了。你看你合成了吗？切，我自己给自己整了个242，对吧？我都上榜了，谢谢青衣大哥。对对对，青衣大哥，你有合成吗？就是对，就是188，你看集成了吗？对，你别让我赔上哥，我交了，我这是上学费的，我花了200块钱的学费呢。谢谢青衣哥，记得你别刷1314，你就刷188，完了到时候会可能会那个花没送出来吗？到时候可能会得那个什么，会得那个红钻，就得的。我师傅昨天就是500多人民币哦。我的视频今天是不是挺好看的？我觉得我手机也挺好看的，好漂亮啊，这个551。大师傅没刷188，他得的就得了100多。今天大师傅刷的也不少，188。腿根你给我飞凑个圈圈吧，我看差多少。切，我高兴。不行啊，那我得扒楞个谁我才能上啊？你得扒了两个才行呀，你不扒了两个那我自己上不亏了吗？咱得精打细算，为你等候，对不对？咱不能没了。孩子想法特别多，不要把它变成传说，没有新的哪有成功，没有新的哪有就大不了咱重新来过。别说你很痛，别说你很烦，腿哥，你有大师傅的气质，你可以扒楞大师傅。看热闹不怕事大，来，你先把我抄了，谢谢我青衣大哥。青衣大哥集齐了没？就集齐了之后，你就一直可以刷188，一直可以刷188。完了重点的时候，他就可多可多了。腿哥，你凑个250就行，你咋还能凑个傻子数？
谁虎啊，自己给自己刷。行吧，像那个大家的强烈要求下，那我给自己整点吧。啊，快差多少？242，还差多少？还差五毛。亲哥，你记得要点合成啊。OK， 是不是完事儿了？这个数非常的好。字全那个亮了之后，亲一哥你点合成。哎呀，你中奖了记得给你分啊。那个中奖是白得的呢，亲一哥。欢迎阿斌子龙奶哥。那个字儿落全了，你就点一个就够用，一个合成就够用。点合成，还有两分钟，还有两分钟，有没有没合成的兄弟们？没合成的，就这个地方点上。就这个地方点上，就点，你看它就都亮了嘛，你就点合成就可以了。完了，坐等，还有几分钟，还有1分21秒，没有合成的记得合成啊！我老顽童哥也弄一个，我看。谢谢我青衣大哥，干就得了。谢谢顺子哥送来的宝剑。十个也瓜分。腿哥呀，你咋那么抠呢？这叫会过日子，懂不懂？真250啊。中多少？还有3秒4秒，它会自己蹦出来吗？这怎么，它怎么看的呀？集卡这个地方，16，16，个十百千万，个十百千，16000。对，红钻。是吗？他中了那个奖是这个地方，16块是不是？那必须给我飞安排了。等会儿，一定要向我腿学习，知道吗？来个乱斗啊！完了，必须给你腿安排了这16，好，不能浪费。报数报数报数，兄弟们好久没看见火箭了，那不是那个故意的，那是点错了，24块。嗯，急眼了，告诉你容易蹲墙角哦。吓死我了，咋的了？自己都懵懵的。茶水费不是汤水费是医药费的意思吗？不是吧，汤水费不是医药费的意思，汤水费应该就是茶水费的意思。刚才那个主播是咱家旗下的一个主播啊，一个意思啊。啊，是啊，那他绝对是来碰瓷儿的啊，这年头啊，碰瓷的太多了啊，那绝对是来碰瓷的。那不能，那不行。这一天好好的，
你说好好的直播都容易碰瓷儿呢，和他指定是来碰瓷儿的。491，这个是多少？这个是49块钱，哥。那个是49块钱。对，我还要唱一首歌，就比较伤心的那首歌叫啥了？那个，我咋给忘了呢？那个我找找啊，那个歌叫什么？就可伤心了那首歌，就是不是那个叫，不是，就是一个，不是那个录神曲了呢，我还但没发。啊，对对对，有一种思念，有一种思念，对对对对，是的是的是的，是这个，这个是这个。谢谢我们的雷，感谢我们的雷斌哥，还有老顽童哥，有没有啥想要听的？对，老顽童哥，你还没说你中多少呢，你刷了十组188，我还没问你中多少呢。哦，这个不是关心你中多少，我是想说你有没有中呀。不是，我不想知道你有没有，我就是想谢谢我老顽童哥。你是不是忘记合成了，老顽童哥？老顽童，还有对，过了12点，再个半个小时，过了12点的时候，就全刷188，就全刷188，要就完了，去抢那个天平。我打个信，再说话，你都没有我真啊有。有一种思念，还整个思念。哎呀，等会儿，唱什么唱呀？我的真肉还没过去呢。等一等。我说的，我咋缺点啥事儿似的呢？真肉没有过的兄弟们，帮忙过一过真肉，还差100多个。如果有小号的兄弟们，回家这个过一过小号。还有109个，我的小号已经过完了。不管你们信不信，我是信了。没有过摘肉的回家过一过真肉。把我的那个桃心一定要送出来，这个桃心这喊悟空的时候都是这么喊的。跳的时候轻点吼，没事，就混响的事儿。我看我给你砍个师傅啊。那个曲儿叫什么了？像那个，我得给他喊起来呀。师傅，我去给你画
化化那个化斋还是化缘了，那个叫整这整啥怎么说的了。黄昏吗？是一几年的？这首歌完事儿去了。这回没有过摘肉的，把摘肉找起来了。兄弟们，把你们包给免费走一走来，包给免费的走一走来，把一网一网的抓来，感谢空大大兄弟们的屏幕动起来。好的师傅，一会儿斗地主早点回来，不回来了，去盘丝洞。啊，我这算开专场了，这算开专场了。你们是不是走了？还差十六个，感谢蓝雨西哥，谢谢胖哥。大黑眼前，感情世界上。还差十九。
个场控那个啥，场控的那个好友啊什么的，我刚说出三句，坚坚决如铁，还有两个，轰炸！掌声送给社会人开壳。天了，我还有几个，说说正事，我还有几个百元榜啊，瞅瞅。好家伙，一个两个三个四个五个六个七个八个九个十个十一十二十三，还有十三个呢。还有天天下雨歌，天天下雨歌你还要听许多年以后吗？除了许多年以后呢，还有方野，还有原来如此歌，还有一动的心，你咋又没有家黄了呢？给我哥穿上，咋整的？这衣服老丢呢，卡好了哥。我跟伊斯梅尔哥卡好了，哥，你这老你咋老拖拖呢？啊，我大号了，那行，小号给你卡上了，哥。啊，对对对对对对，解不开那个，跟你说一下，解不开，我忘跟你说了，哥，这以后可不能那么整了，那么整真解不开呢。给我哥唱首歌，嗯，滴答滴当当当。哎，来一个最后情人呗。哎呀。无名的歌不是我哎，那个歌，那你有啥想听的歌？嗯，就是你有啥想听？奔跑的骆驼，给你们来一小段。哎呀，那来，那就来一小段，给你们来一小段，你们听听奔跑的骆驼是什么样的。哎呀。沙漠寻找真的自我，好像跟不上趟的感觉，这骆驼有点跑得太累了，我缓缓气儿，我重来啊，重来。寻找真的自我。
跑断了。恭喜你姐，恭喜你大哥。我一坠落这城市的国度，等看昨天走向盛唐之路，原谅我曾经荒芜陷入迷途，这途的淹没了意图，怎能被这样征服。这超速要贴罚单的，太快了，我已经能唱出来就已经很不错了，正常的速度啊。哎呀，好了，这骆驼被玩坏了。这个骆驼已经被玩坏了，欢迎我们的怼怼哥，谢谢我们的雷宾哥。时间，青衣哥记得刷那个，你要是有那个赛事，不是那个啥了，叫对公会票，有公会票的记得刷188。嗯，不唱了，不唱了。我的百元宝还有几个，帮我看一眼。喝点水。念幺八八，还有等，还有5分钟，整点就没到整点的时候，师傅你就开刷抢那个天平，那个是免费的，赢必须赢呀，必须赢呀。我估计是那个啥答应人家的要唱歌哈，来也空空去也空，不是啥了，什么空空了啊，对，叫啥了，那个歌想你想起你，还来也空空去也空空啥呀。无所谓嘛，就能抽个百元榜就行的啦。想起了你，再吹牛就上天了，不能的啊、嗯。咱说到哪儿要办到哪儿，师叔有没有啥？恭喜师傅，喜提圣剑。张哥，也感谢我们的麦兜，还有我们的广元，这不行，这我这玩意儿这整真整不出来。戏精我可拉倒，我可不是什么戏精，我是真不行。真整不出来，那眼泪说来就来的话真整不了。这玩意儿毕竟唱歌的又不是那个，又不是演员，不行，这个跟演员比不了。咱就好好唱歌吧，唱歌完了大家能帮我凑凑那个凑凑榜啥的就行了。谢谢我们的浪漫使者，我就是心情不是特别太美丽。谢谢我们的东东哥，好像好那么一点点了。谢我金生元哥，感谢我们的无言以对哥，
心情浪漫诗歌就是任性，不就本人榜吗？天天的来，不差那点，哥给你凑一个。感谢我邓邓哥，还来差三个。能过任务的话，得帮我过一过任务啥的，兄弟们，帮我过过任务。我别空刷了，我来个乱斗，完了兄弟们帮我过一过这任务，能过到哪儿过到哪儿，完了我还直播呢啊，嗯，就是能过到哪儿算到哪儿，嗯，不用今天。啊，你真的是要被我喷死，你太懂我，你太了解我了，真的。嗯，这是真的是每天一连吗？真的每天一连吗？可能是因为我们俩没有好友，所以就是每天啥叫过任务啊，就是刷那个工会票就可以帮我过任务了。我现在过四星，嗯，这是多少啊，个十百三万六，过了三万二还差一点点，谢谢我们的苍天之光哥，还差一点点我们百元榜就完事了。我们怎么来呀宝贝儿？那唱歌吧，遇到你我就死了。唱歌好听啊，那我们就唱歌吧。那你先来吧好吧。好嘞，那我来一首经典老歌。吻何泪，感谢苍穹之光哥，向我们飞燕倾城歌送来的锦鲤，我还差两个百元榜就完成了，谢我苍穹之光哥送来的百元榜。整颗我的心交给你的时候，有红色的心，有白色的梦，单纯而又执着，轻轻跳着我的黑发，你是这样温柔，给我最深情的吻。来的风，春天开的花，秋天悄悄飞落，像从前的你和现在的你，准备好的冷漠，明明该有一个结果，偏偏留下伤口，给我最深痛的泪。吻何泪，爱情的滋味总是这样叫我跟你飞呀飞。吻何泪，甜蜜的心碎，熊熊火中我是一只飞。来，时间交给我们的雅迪亚。好嘞，我也来一首老歌，自从有了你送给大家。搞得好像我要去世了，每天看我一眼就走了。你这个话讲得有点瘆人了。欢迎大叔。感谢天缘，感谢地义，感谢命运，让我们相遇。自从有了你，生命里都是奇迹。多少痛苦，多少欢笑，交织成一片灿烂的记忆。感谢风落，感谢雨，感谢阳光照射着大地。自从有了你，世界变得好美丽。一起漂泊，一起流浪，岁月里城市随人的甜蜜。爱可不是个蓝天，可不你可恋，我们。
哥哥是个蓝天，哥哥你可怜，我们肩并着肩，手牵着手，唱遍天涯，放遍夕阳，告别雨和月。回到了2000年，2000年什么鬼？那是我刚出生没几年吧。感谢风浪，感谢雨，感谢阳光照射着大地。自从有了你，世界变得好美丽。我把这个唱完吧。一起漂泊，一起流浪，岁月里全是醉人的甜蜜。爱可不是个亮天，可蹦迪可恋，我们肩并着肩，手牵着手。爱可不是个亮天，可蹦迪可恋，我们肩并着肩，手牵着手，手牵着手，牵着手。爱可不是个亮天，可蹦迪可恋，我们肩并着肩，手牵着手。爱可不是个亮天，可蹦迪可恋，我们肩并着肩，手牵着手。可不是个蓝天，可蹦迪可恋，我们肩并着肩，手牵着手。爱可不是个蓝天，可蹦迪可恋，我们肩并着肩，手牵着手，牵着手，牵着手，牵着手。我的妈呀！哎，我的气弹没了。好听，太好听了。听你唱歌真的就是一种享受。哎呀，先生，先生，先生，唱那么一点，谢谢。嗯。谢谢，感谢我们的雨天哥。嗯，咱说追啊，没关系，没关系的，也不知道想能上多少。其实，感谢我们队长，谢谢。啊，其实这个问题，其实输赢也还好吧，无所谓嘛。就是什么升升段位呀、啊，完了之后能赢是这只要吃饱就行。输赢其实对，这其实输赢其实无所谓的，不用开太的，不用看。有输就会有赢嘛。当你对啊，当你十几连胜的时候，你们家肯定要非常好的条件才能保。就是有时候该断就断了吧。有的时候我看别人30连胜，我就不舍得断人家了，就不讨那个厌了。除非说是那个，除非说是，兄弟们想特别想上，就想断那就断。你正常的话，别人有过什么几十连胜，我也不断了，因为那个人家几十连胜。那是的确打了几个小时的 PK， 一把 PK 8分钟。有的时候我10连胜，看别人30连胜，我都不断了。我就自己这边我就说拉倒吧，这样我就会就直接让了，我们家不上就上这么多，你们家上就可以了。其实，主播打 PK 机有时候还挺不容易的，能一直 P。其实上点票就好，上点票就好，听你唱。输赢不重要，重要是吃饱了。对呀、吃饱就好了，吃饱就好了。完了没事给兄弟们唱唱歌，聊聊天。北京又下雪了。知道吗？窗前的花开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在这里想你，你知道吗？这里每天都在变，你变了吗？一会儿逗啊！北京的风很大，吹来牵挂。的朋友却回了老家，有一个好朋友他结婚了，我还留在这里，他们说我傻。北京的世界很快我停不下，秒针它很孤单，滴滴滴答。想换个城市听朋友的话，可我怕你忘记我没有过的家。我在北京，你在哪？想问问你心情好了没？
窗前那盆花。师叔送来的法杖，谢我们的星驰哥，还谢我们的表哥。师叔发群里了，你记得进一下啊。